要不我们再见你？等一下啊，我们再见你吧。我觉得要把灯关了，让他自己开灯，有一点点暗就好了，不要全关。好，然后等一下给他把这个戴在头上。哦，我还带了拍立得，可以给他拍照。要不要？手忙脚乱的。对啊。我回来啦！太好了，快来快来，我们我怎么都穿得那么好看呀、啊？今天熙君生日，我们正在想你先到，我们就一起给他惊喜。对对对，来来来来来，插一根好了，插蓝色吧，他不是喜欢那个蓝色。我现在放哪里啊？那先放一个，不能让站在这里的嘛。对啊，不能让他看不见我们的，他看不见的那个镜。他近看不到的，那这个还有一个姐姐给他带这个，我来。好，我要怎么骗他一下呢？你不用骗，你说我说我到了，我去别人的家玩一下。好，他会相信我的，因为我经常走来走去。我们去隔壁房间串个门，你回来了跟我们说一声，可以吧？对，说得 好。那我们多少唱生日快乐歌？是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对。你要唱和声，和声，和声，听明白了吧？我晓得了。你要祝你生日好的，我唱和声，和声，和声。你唱和声。其实现在的普通话变好了，为什么你们一直这样爱我？很可爱，非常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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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知道吗？我回去以后唱那句什么？别动，眉毛里面有个白的。什么沉醉？哎呀，哎呀，对不起，这个应该是咸粉。咸粉啊！咸粉，太可爱了。